人妻离家五年，姐弟恋生两子，判赔丈夫60万。收到户政事务所通知，才知道被戴绿帽，也太惨了。新北张姓人妻跟丈夫感情不好，2012年离家，偶尔才会回家看小孩。她恋上小她5岁、汉草很好的货车司机，甚至还生下了儿子。小女丈夫在2016年收到户政事务所通知，要她办出生登记，才知道被戴绿帽，扩大控告两人通奸。打官司时，丈夫看见小女大腹便便，才知道她竟怀上第二胎，并提告求偿200万。新北地院认为小女与司机确实侵犯丈夫的配偶权，但两人生活困顿且收入不高，判赔60万元。等新闻综合报道。苹果欢庆15周年，送你100元 C 的礼券，再抽10万现金大奖，还有2018世足冠军赛门票，现在就下载台湾苹果日报 APP。